嘿，那小二六天天就喜欢在这里孵蛋，六，又孵蛋了六，一天天的。一个被爱所困的枷锁，拦不住一个被爱的结果。那无缘的生，无缘的美梦，留它有什么用？无奈人在风里，人在雨里，人在爱的岁月里漂流。我们不能相信，不能改变，不能抗拒命运左右。来吧，每天早上一个笨鸡蛋，健康又营养，吃吧。嘿，这让我有点意外嘛。你连你最爱的笨鸡蛋都不吃了，是不是肚里这边有虫了哟？嗯，那来驱驱虫吧，来驱驱虫。烟，哎。捏着你的狗鼻子，我看你验不验？有种你别验，不验憋死你！它还真能挺能憋的，我去！你看，这都憋了30秒了。这狗难怪是游泳高手，它是真能憋气。验了，不知好歹。过来！好久没有帮狗称体重了，上次称的时候是过年的时候是30斤。现在过了这么久了，不知道长胖了没有。今天帮他称一下，先称一下我的体重，看我多重。65.2、65.3公斤。然后抱这个狗上去看一下，看没？81.3减65.3等于16公斤，32斤。从过年到现在胖了2斤，你的身材保持的挺好，不错，继续加油。出门去买吃的去了，兄弟们。现在每天中午都不知道吃啥，太热了，感觉一点胃口都没有。然后又还得要考虑到狗子，就买什么吃的，必须要考虑到就是我能吃的，狗也能吃的。就光我能吃的，狗没吃的那也不行，所以很纠结，每天都。这2个家伙天天就在门口守着我了，我真的服务了。来，自己去抢吧，谁吃抢的多吃的多吧。看了半天，买了一个黄焖猪脚饭，回家享受。你在这里干啥？狗东西！开饭了，兄弟们，今天豪华了。黄焖猪脚饭，我的天呐，好久是没吃了。黄焖鸡是16块，黄焖猪脚18块，我直接黄焖猪脚拿下。看一下，老香了，还加了个卤蛋2块钱，这卤蛋加来给狗吃的。来吧，第一口，兄弟们先吃，兄弟们，吃吧，兄弟们吃完我吃。说实话，一般般，没有我自己做的是好吃，真的。来上一口快乐水。整一口，兄弟们！得劲，看一下，1、2、3、4，总的就4个酱，吃个5块猪脚，我的天哪！然后就剩一些青菜了，你太贵了。
香。剩下的留给狗吃吧，吃了个8分饱，你们。哇，给狗子拌一拌，不然它不吃。搞点小汁儿，看这么大的肉，这好像是屁屁吧？哇，这里应该够狗子吃个6分饱，差不多。来吧，狗东西，这里。哇，哦，得劲。这两个吃的真香。这狗东西你看又吃了一点就不吃了，可能是天气太热了，吃不下，它没想到是胃口。这个小家伙是真能吃啊！你看，它还用脚踩着吃。这小家伙，来，别动，看一下。那个小东西，吃饱就拉，这个死盆子都装不下了，还拉，你就不会换个地方拉吗？你看还扒，死盆子都满了呀！我的天老爷，真的是胖臭，兄弟们，真的，我这死盆子我哪天一定给它丢了，真的胖臭。他在那里拉，我就在这里就闻着那个味，特别那风一刮到我这里来，真的臭死了。